不想去医院花钱，家里准备这些药。第一，咳嗽用药比较常用的，比如昂效托罗、昂效索口服液。第二，腹泻用药比较常用的，比如说口服补液盐、益生菌、蒙托石散。第三，便秘用药，比如说益生菌、乳果糖、膳食纤维。第四个，发热用药，比如说布洛芬对乙酰氨基酚酸等等。当然，所有的备用药物使用前一定要看看保质期，还有记得咨询一下专业医生，不要盲目用药哦。